现代第一版圣经帖撒罗尼迦前书第1章。我保罗、西拉甲提摩太写批互帖撒罗尼迦属被上帝甲主耶稣基督的教会，愿恁得到恩典甲平安。阮时常为着恁大家感谢上帝，伫基督中不时想着恁。阮伫咱的父上帝面前，少年恁靠信心所做的工，出于痛心的劳苦，甲对咱的主耶稣基督的仰望所表现的坚忍。兄弟姊妹，阮知恁是上帝所疼、所拣选的，因为阮传福音去到恁遐，毋是只有用言语，嘛靠大能力甲圣神，以及对福音有完全的确信。照恁所知，阮伫恁中间的时，做人甚物款，拢是为着要互恁得到利益。佮恁有学阮，嘛有学主。虽然伫真侪苦难中，恁还佫用圣神所赐的欢喜来领受信息。对安尼，恁诚做马其顿甲阿该亚全体信徒的模范，因为主的信息是对恁传出，毋但伫马其顿甲阿该亚，恁对上帝的信嘛传到逐所在，所以毋免阮佫讲甚物。因家己有讲起，阮伫恁遐的时，偌尔受恁欢迎。恁安怎离开偶像，归向上帝，来侍奉活搁真的上帝？听候伊的囝对天来，以互耶稣对死人中搁活，来拯救咱脱离要来的审判。